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哈姆。喜欢我的游戏频道，欢迎大家订阅、点赞、开铃铛，非常感谢你们。好了，今天是4月23号，礼拜五，来玩我们的 KO for Star。那这一期的不灭系列又换成尼克斯了，大家应该还有印象吧？尼克斯。好，反正他就五个属性，再加一个无属性轮替嘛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吧，这一期就玩尼克斯。不灭尼克斯，那时间竞速的话，今天也是那个雅伊琳，不是雅伊琳啊，紫属性的吧？我来看一下是不是所有格洛加嘛，大师级的，用自己的角色。那我就用雅伊琳直接过关了，因为还蛮简单的。哦，只要40秒，有练度了雅伊琳，我就当让他当队长，也不用回气，也不用换什么光头铐，光头套就直接打，就通关了。这个应该蛮简单吧，因为我就打一场而已，所以你看2000多，快2000名嘛，所以基本上大家都能过，大师级的。好，来看一下吧，队伍接力挑战。不灭的尼克斯无属性，好，没有属性。那我刚刚有尝试把这个位置。这个白夜叉坂田银石这边换成这次的那个马林嘛，我现在是用什么战斗力来排哦？怎么没看到？可能卡片哦，在这里。哦，刚是这样啦，但是我觉得效果没有很好，因为主要是要持续爆破嘛，可以扣他的防御会好一点。那。持续爆破的话，白夜叉有啦，我就用白夜叉一下，可能会好一点。那我刚刚把白夜叉这两颗石头练到加死，他的技能应该是有持续爆破核心的部分吧？看一下，我这边持续爆破，所以可以给他用一些暴击卡。如果你想要让他持续爆破比较强的货，给他用什么东西啊？哦，这个是当时的那个银魂的那个属性卡吧，就比较阳春一点的，就只有两个效果，减 CD 跟加暴击率的。那这个应该是吸血卡吧？哇，血腥万圣节的，可以加攻速攻击力，然后加一点能量草，那没什么用，感觉没什么用。好，白茶大家，那个我的风的话现在只有二星啦，然后觉醒时刚练了一颗。反正我们主要是要套用第一个效果跟第三个效果嘛，这样攻击力就加22%，这是战力的来源啦。所以说工会讨伐战很重要，因为你才可以拿到这些觉醒石，不管它是神圣或是灼烧的都没关系，反正我们只要第一个效果跟第三个效果。那锤子的话就看你多不多，我刚练了三颗又花了100多根吧，有点伤，因为再来我们要出那个 BS 嘛。那为什么要练？因为我想要把它毕业，应该是可以毕业，因为这是我上次打出来的。上次我好像也是用这一组吧，可能应该也是用这一组，忘了。第二组至少是这一组没错，那第一组我就不确定，应该也是啦。那我的目标就是第一队大概打个150到200嘛，那第二队就打个300、350，这样就稳过。那这只尼克斯大家应该还记得吧？这只很吃走位，你的站位，就是因为他的判定很奇怪，他被打的判定就不像别的角色那么好打到他。这只你必须往后拉，比如说你发现你都打不到他，或是你发现你能量草都没有回气，表示说你根本没有打到他。这时候你就要后拉，后拉之后再普攻往前，或是后拉之后按技能往前。才有办法后拉到中间左右的位置，不要站在最下面或最上面，很容易会 miss。 那有时候你太靠近他打打打打，你会被挤到下面去嘛。那如果你发现你还有在回气，表示你有打到他，你就继续打没关系。所以这只我不太能换人，好，我就只能用第一队用戴伦斯，第二队用不知火舞，因为你一换人之后你位置就乱掉，然后有时候伤害会有浮动，我在猜可能是 AI 吧， AI 可能没打到吧，AI 可能会 miss 啊，有时候我是这样觉得的，所以伤害会有浮动。你会觉得，为什么这次打不出什么伤害来？为什么
平常打得出来，这次又打不出来，就是 AI 在打他的时候可能也会 miss 吧。好，反正我就都没用回气的队长嘛，都是用加攻击力的队长，大概是这样啊。那我目标就是500，应该可以啦。我刚不小心打赢，打过一场，然后才360吧。我就在那边测试组合啦，只打360。我说我这个钥匙是买的，我这边少110的原因是因为我昨天好像花10个红宝石去结任务吧。任务要我去商店买东西，我就随便买个一个红宝石，十个红宝石的，可能买一批吧，我不知道。所以我这边少110。好，大概是这样吧。那卡片的部分就应该不用什么看吧，我就很随意啊，我就随意的卡，随意的用，给大家看一下。那风浪的话只有战力38，没办法。石头没有嘛，然后心度也不够。好，那第二队的话就是我自己常用这三只。哦，牙医领跟不知火算我的主力吧，因为工会讨伐战每天都要上啊。哦，工会讨伐战很重要啦，但是我们现在工会应该是没有什么名额啊。我来看看咯，基本上大家都很活跃，所以说如果你没有，你们工会打的人不多，真的要赶快找一个活人多一点的。这边有一个一天没什么印象，对这个玩家，有些玩家是那个之前加入的，不是我，当时工会会长不是我。好，工会讨伐战就一定要打一样，怕的。这个是 Esper Lunatic， 我今天是不是要扫荡一下？啊，扫荡一下。好，扫荡一下，两把钥匙过关。我今天森田优美有打，森田优美用我的组合跟我用的组合一样，但他打的比较高，他比较厉害一点吧。好，569。比较厉害。好，来吧，挑战500 B， 准备。一样，我要走位往后拉，然后尽量集气放 OE。不过我觉得主要可能要看 AI 吧 ，AI 如果打得好的话，伤害就打得高。还是得看 AI， 因为有时候那个风啊，它比较容易叠剧毒的话，会更好啊。哦，它是电击的，说错。乱跑啊！没打到，我跑他也跑啊，尴尬。没打到，没打到就后拉一下。你看这个没打到。就是如果有技能的话，你要稳稳的放的话，我是觉得你就是后拉。哦。哎呀，那个谁啊，白夜叉应该都没打到，因为他都没奥义，表示说他都没集到气，这样就有差。这样我就打不出伤害来了。
130这样太低了，有点低，拼一下拼一下，第二队要拼一下。你看那个扇子都打不到，都飞过去了。三个扇子嘛，打到一个就伤害就比较少。我觉得这边应该剩30秒，至少要打了350吧。这样不行啊，只靠不知火奥义。终于放了一个了，这样不行，这样不行，这样打不过。第一队要再打高一点，这样比较稳。剩9秒，你拼啊！我现在奥义还。我的 CD 还剩多少？哦，可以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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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过了，过了，过了。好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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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觉得第一队至少200这样会更稳啊，就是170、180这样会更稳。这种第二队就不用太吃紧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168嘛。我觉得第一队我搞不好可以打到200，但是因为我现在只有打一次而已。就是在我把觉醒石升过，我刚刚把觉醒石升了嘛，因为我之前的第二队也可以打到340以上，我记得我上一轮的时候，我这次强化了我的风纳跟白夜叉嘛，练了3颗觉醒石嘛，跟上次比的话，所以说理论上我应该可以过，因为我这边上次是470几，所以我的推算是伤害够就可以过。同样的组合啦，只要我不要打太烂，第一队我觉得刚可以打更好，但是我戴伦斯好像没有打出很好的表现吧。好，反正可以过。那还剩大概还剩5-6秒嘛，所以说压力不会很大，所以说这个不灭的谁啊，尼克斯，哦，我也毕业了，我来看一下我现在毕业的有谁啊。威克托吧，不灭的威克托毕业了，然后尼克斯毕业了，然后拉克好像400多 M 而已，然后那个我看一下哦，尼克斯是怕暗黑啊，怕暗黑。那我们会用持续爆破的原因，应该是我会用风纳的原因，应该是风纳也有持续爆破吧。是不是？因为这是我上次的组合，对啊，这边，所以主要就是戴伦是暗黑嘛，然后白夜叉跟风纳是持续爆破，所以才可以打出比较好的伤害。所以说我看起来我的那个莫斯不灭的莫斯是电击伤害，那个我也毕业了吧？因为那个好像是用谁啊？电击的话应该是用君娜，欸，不是君娜，那是谁？有点忘了，哦，有点忘了，还是得实际看一下才知道我当时的组合。我来想一下，我来想一下。我至少应该有3个毕业吧，不灭的威克托嘛，然后这一期的不灭尼克斯。然后不灭的莫斯应该有毕业，不灭莫斯是你只要持续爆破就会扣法，然后可以晕他。哦，所以那个组合是用那个夏洛特，
夏洛特就可以一直持续晕他嘛。我记得那个我也过了。然后不灭的提防是蓝属性的，用紫属性冻伤脚。我没有，我应该没有过，我应该没有过，因为应该是用那个上次是玩那个谁啊，雅典娜的 bug， 好像雅典娜的 bug 吧。好，就是我们冰他嘛，雅典娜放那个不死鸟的时候，然后我们去冰他，他就一直被冰着，好像有那个 bug。我记得上次是玩那个，大家知道吗？然后不灭的布尔坎也很难，我记得不灭的布尔坎就是他第二队会烧伤我们，必须用蓝属性阁楼下然后回血。反正现在不灭系列有六只啊，就轮流，一直轮替。他一个轮替是几天啊？我之前都没有观察、欸。来看一下，六天哦，就是说有七天喽，一个礼拜是不是？应该是吧，这边看起来是一个礼拜、欸，一个礼拜嘛，你每天就。破关的话，拿五根是不是还是六根？五根的样子是不是还是六根？奖励资讯，哦，六根，那一个礼拜六七四十二，四十二根。很急的话，你就花红宝石。但我觉得不用花，不用特地去花了，久而久之就会越来越多。好，那这一期就这样吧，毕业了也算是毕业了，把角色的练度提升。觉醒时练一练就可以毕业。那觉醒时怎么来？就要打工会讨伐战，收集那些石头，把符合的类型、好属性，因为有攻击、防御嘛，平衡，你要符合那个类型，然后还要符合它的属性，这样才可以触发。那这一期就先这样咯，我是哈姆，喜欢我的游戏频道，欢迎大家订阅、点赞、开铃铛，我们下期再见，大家拜拜。